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做的这个电子负载仪，这是经过改装之后的样子。原来做的是这种，它这个散热效果特别不好，工作的时候温度能达到70、80度，温度特别高。现在经过改装之后呢，现在这个满负荷的情况下，这个温度基本上就在50度左右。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它的温度是基本上就是40度。我们给它加负载，再来测试一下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温度可以到多高。用这个可调电源，现在输出电压是30伏。现在这个负载仪设置的电流是10安，现在已经启动，现在功率是294瓦，我做的这个最大功率是450瓦。现在我们先看一下它的温度，温度呢几乎上没有太大的变化，还在40度左右。现在把这个电流再给它调大一点，我们调到最大负荷，先给它调到400瓦的功率，现在功率已经调到400瓦。看一下这个温度，这个温度呢上升了有30度，温度上升的也不是太高。再把电流给它增大，450，现在就已经最大功率。再看一下这个温度， CPU 温度42度，分散温度51度。现在这个温度呢就是控制的非常好。再把电流调大一点，它就会自动保护，已经自动保护过载。最大功率是450瓦，440瓦。再看一下这个温度， CPU 温度还是45度，分散温度51度。大家觉得现在这个散热效果怎么样？